还可以换颜色。收音机刚刚怎么退不出来？哎，可以了，完美修好，更换一个触摸屏。今天维修一台比亚迪原车屏，开机灰屏闪，就这样不停的闪，进不了系统，没有开机画面，就是一个灰屏不停的闪。这个是比亚迪原车的主机，我们拆开维修一下。这种先把面壳拆开，螺丝拆开之后，把这个面壳拿走。这个就是核心板。这个比亚迪的通电，这个智库芯片损坏，需要更换一个智库芯片。烧录数据，第一次修没有数据，买一个数据回来烧录应该就没问题了。我们先把这个智库芯片拆下来，用电脑读一下，看是不是损坏了。智库芯片已经拆下来了，这个芯片已经拆掉了，用制锡工具制好锡。现在用电脑编程器读，已经读不出数据了。这个芯片直接就是损坏的，不是寿命用尽，直接就是彻底损坏，直接报错，读不出任何数据，没有数据了。怪不得开机连开机画面都没有了，直接就是任何数据读不出。我们更换一个新的芯片读取，0到10%寿命，然后直接写入比亚迪 G5 的数据就可以了。看到比亚迪 G5 数据写入就行，数据太多了也是麻烦的事，这个需要点时间，只能等，慢慢等。数据烧录完成，我们把这个芯片拿出来，再把它焊回去，测试一下。换了一个新的智库芯片，数据烧录好，现在焊好了。我们现在通电测试一下，这个是原来的智库坏了，现在开机已经显示比亚迪车标了，就已经可以了。这个比亚迪 G6 啊，那个比亚迪宋啊、比亚迪速锐啊，那些开机卡标黑屏、灰屏、重启不进系统的，都是这个智库芯片损坏，更换一个智库芯片。好，终于进系统了，试一下电话。音量旋钮，声音正常，地图正常，按键正常，那就可以发给客户了，没问题了，已经修好了，完美解决。今天维修一台比亚迪 G6 原车屏，高配的，带导航、带电视、带 DVD 的，开机卡标重启不进系统，显示完这个画面，等一下就黑屏，反复重启不进系统。这种也是智库芯片数据损坏了，重新写数据，反复这样重启。通过维修数据写数据，现在开机已经正常了，不会再黑屏重启了。马上就能进系统，可以了，进到系统了。刚开机有点慢，要等一下才能正常。好，现在已经正常了。导航、收音机、返回、SD 卡 U 盘、蓝牙电话，没问题，这个已经修好了。今天维修一台比亚迪秦原车竖屏，开机的话没显示，只有背光亮，但是没有显示。这个是这款车的通电，智库芯片损坏，这种需要更换一个智库芯片。关电，背光灭；开电，背光亮。这种的话都是这个里面的这个核心板里面的智库芯片损坏了，我们拆出来维修。核心板就在这里面。这个智库芯片221的拆下来，用电脑读一下。我们现在点读取，寿命用尽，请更换。32G 的这种芯片成本太高了，2G 的运行内存，32G 的机身储存，2合1的。比亚迪秦高配带360全景的，也是更换智库芯片，现在开机，本来是黑屏的，现在就已经开机正常了，马上就能进系统了。好，已经进系统了，这个需要点一下。点一下这个就出来这个了，然后滑一下，因为这个屏幕太大了，一个手要扶着这个屏幕。好，这个复原之后再测试就没问题了。现在已经全部复原好了，恢复好了，再测试一下，没问题就打包发走。这个机子有点大，有点重。更换完智库数据，芯片肯定是好的，没问题。触摸、导航、
可以了。今天维修一台永胜捷的安卓9寸大屏导航，开机卡标重启不进系统，显示这个等一下就黑屏啊，又重启了又显示这个反复重启不进系统。这种的话，永胜捷的这个专用的这个机子，这种也是数据坏了，要拆芯片那些数据。那个显示正常的话应该已经进系统了，但是现在还是卡在这里，等一下就会黑屏重启。把这个后盖拆开之后，找到这个核心板，然后找到这个智库芯片，这个是一个金士顿的智库芯片。把这个智库芯片拆下来，用电脑读一下，看坏了没有。上面有个点，有根竖杠的这个金士顿的这个线拆下来，用电脑读一下。如果没坏就写数据，坏了就要更换一个芯片。这个芯片已经拆下来了，这个金士顿的上面有一条竖杠的，我现在用电脑读一下，看这个芯片坏了没有。一般来说，这个芯片坏的几率比较大，因为卡死时间很长。我们点一下识别，读一下，读出数据来了。这个芯片是16G 的，然后寿命已用尽，请更换芯片。那么这个芯片就已经坏了，这个芯片就不能再用了，必须要换一个芯片，因为这个芯片已经寿命用尽了，造成卡机的问题就这个芯片损坏，寿命用尽，更换一个芯片。拿了一个新的这个芯片，0到10%的。读取0到10%，全新的，写入这个数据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永胜捷，把这个数据写进去。写完这个数据，就把这个工具放到这边来，这边再写一个数据，点开，再用这个再写数据，写完就可以了。通过更换智库芯片写数据，现在已经写好了，开机正常了。直接恢复好了，就不会再卡标了。马上就能进系统，好，已经进系统了。这个触摸正常，收音机声音正常。就可以打包发过去了，功能都是正常的。今天维修一台客户发过来的滴滴导航专用机，问题就是不开机，之前是时好时坏，现在彻底不开机了。有一个旋钮，还有个读卡的问题。这个旋钮的话，就是音量旋钮应该有问题，现在不开机。开机那个通电电流有240，但是没有任何反应，这个时好时坏，拆出来不行。这个机子把面壳底壳分开。一看就知道是厂家的黑胶腐蚀了，把这个金正给彻底腐蚀掉了，这全部腐蚀完了。所以之前肯定是没有腐蚀完，然后时好时坏，现在是彻底的坏掉了，开不了机了。这里要换掉，把这个黑胶处理了，换了几个电容，然后一个这个被腐蚀的金正，这个金正也坏了，换了一个新的金正跟电容电阻之后，现在开机，电流马上就上来了，600多、800多，马上屏就亮了。这个不开机的就已经修好了，马上就能进系统。好，已经进系统了。现在已经全部修好，恢复好了，音量键也修好了，不会再没作用了。触摸 SD 卡，功能都是好的，可以打包发过去。今天维修一台江淮瑞风 S3， 这个原车的，通电黑屏没有任何反应，但是电流已经很大了，跑到1.9G，差不多2安了，很大的电流，但是屏幕没有任何反应，声音也没有。拆出来维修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这种电流很大的，肯定是有电源短路了。把这个拆开之后，发现这个核心板的这个电源对地短路了，这边是电源正极对地短路了，直接对地短路了。这个是地线，这个是电源的滤波电容，两边都响了，这是地，这是正极。这个芯片应该烧了，对地短路了。通过维修，现在这个电源已经没有对地短路了，现在这里没有响了，阻值400多，这个地线对地短路响的，电源已经不响了。然后通电，这里就是要开一下机子，现在就是已经有4点几伏了，
电流也没有达到2安了，也没有大电流了，900。